我们这边湿地非常的多，水要很干净，因为蜻蜓只能在低度污染的水生活。陶米位在埔里镇的西南边，海拔400到800公尺，这里的自然生态丰富到让人惊艳。我们可以看得到哦，这里有一只非常可爱的红纹凤蝶，有没有看到那个红纹凤蝶的幼虫？9·21大地震，埔里镇一半以上的房屋全倒或是半倒，产业没落的埔里镇雪上加霜。这时，新故乡基金会走入陶米社区，协助社区重建。盘点的过程里面，我们发现陶米的生态非常的丰富，在以生态作为产业的这个思考之下，我们就参考国外的这个经验来规划陶米的这个生态旅游结合生态村的这样的一种发展的这个模式。看到的有5-6条河川，50-60个很像样很好的湿地，这些湿地里面，因为我们发现它很多蜻蜓、很多青蛙、很多水生植物，所以那时候我们就想说，在社区重建的过程，把这样的生态的元素抓回来。透过教育培养在地居民的能力，现在的陶米有30多位解说员，40间以上的民宿，上百个生态湿地，每年游客突破40万人，创造上亿的绿色商机。2008年，新故乡基金会将日本阪神大地震时建造的纸教堂跨海来台，在陶米社区重现，成立了纸教堂新故乡建学园区，承担起社区永续经营的责任。他因着他原本的地不利的条件，他把它转成了地利，原来生态可能是最没有价值的，他把它转成一个最有价值的教育的卖点。涩水社区位在鱼池乡的最北边，民国70年槟榔价格大好，土地都用来种植槟榔。9·21大地震后，槟榔价格崩盘，居民思考转型，大砍槟榔树，改种植日据时代就有的红茶。这水利是本身在大家山顶家己只要有地的，都拢有这红茶，所以我是决定讲安尼无甲红茶吼，重新搁再甲复耕。开始来做较高品质的这个红茶。目前7到8成的涩水居民从事跟红茶有关的产业，种植面积超过300甲，另外还利用涩水独有的北仙头发展陶艺。涩水头下底，就是拢出产这个灰啊头，我拢讲北仙轮头。阮这个头，伫我知影的时候，以前就是拢在卖哦，英国在做灰，在做灰啊的迄个陶土吼。在云林古坑乡南边的华山社区，地震后选择利用台湾咖啡站稳重建的脚步。华山这个地方是山坡地，是算是云林县的浅山，从原来生活的这个脚步里面去找到这个蛛丝马迹，这个地方找到的这个原来从日据时代就有鼓励种植的咖啡。从二尖山和大尖山滑落的大片土石差一点灭村。2003年，水保局在当地设立全台第一个土石流教学园区。他规划了3座的狮子坝，然后1座巨石坝，然后2座的钢管坝。自从这些工程全部完成以后，有经过一次莫拉克台风的考验。我们的1号坝就拦下了6万立方米的土石。居民透过自身力量，结合政府和民间企业，朝向生态富裕，找出独有的特色，兼顾环境生态产业共同提升，为9·21大地震重创的村落开辟全新的道路。提供给驾驶人参考，明天开始油价要上涨。